我上爱听的一条歌，作者王彩虹。迄年入秋，阿母因为癌症末期入院，暗时拢是我伫医生馆甲阿母做伴。像是风台来，透风落雨，归人河边货柜场的大货柜，互风台吹落溪底。伫水面浮咧沉咧，矿工边就伫归人河的岸边，大货柜伫溪边乒乒乓乓，弄来弄去。阮伫病房拢看厌厌，阿母烦恼甲困袂去，为着要安搭阿母，互伊会当安眠，我常常去想着唱迄条诚久无唱的《翠心恋》。阿母听着熟悉的歌词，现出真久无看的笑容，微微啊笑，嘛才豆豆啊困落眠。过长工，风台走啊，阿母嘛煞转来厝内。11月初2，阿母就来过往。明知甲你无缘分，心内为你乱纷纷。阿母，我伫想你，你知影无？